Hello， 小伙伴们，接下来呢，咱们做一个水瓶座宝贝11月份的感情发展的好运指引，好吧？日月塔罗，你好呀，请给我们水瓶座宝贝11月份的感情发展好运指引，感谢，辛苦啦。我看到我们水瓶座宝贝会认为对方老跟自己作对啊，或者说你们俩人通过视频啊见到了，还有你们俩人要不就是同事啊，打游戏认识的，同一个工会的啊，同一个公司，甚至说你们两人就是两口子，好吧？但是我们水瓶座宝贝会认为对方老跟自己作对，对方这边你们两个人啊，两张火象牌，其实对彼此都有热情在的呀，但是对方接下来行动力不会很强他其实之前是想要跟我们水瓶座宝贝长久的在一起的，他显然接下来热情会减退一些但是就觉得不行了，所以对方这人你看，他有狮子能量，他容易炸毛，好吧？所以你们两个人都是对彼此有这种激情在的。只不过当我们水瓶座宝贝想主动一些的时候呢，完了呢，对方就会有一些退缩了。所以我们水瓶座宝贝还在好好的工作该对对方尽的责任呢，也不会逃避，好吧？我们水瓶座宝贝接下来呢会有出行、旅行，走走玩玩，这个还是挺好的。而且我们水瓶座宝贝接下来呢会非常的知性美吧，会把自己打扮一番。对方之前的思想斗争很严重啊，就像我说的，他一会儿觉得这段感情可以呢，一会儿觉得不行了，所以你看他的火象很重啊，他会觉得我们水瓶座宝贝老也跟他作对。所以我们水瓶座宝贝，你看一边想跟对方见面想要在一起虽然说有一些意见相左吧，但是自己也对对方负责，该干嘛还会尽自己的职责，但是就会觉得对方不爱自己，因为对方这个人他是一个比较自我的人他是比较喜欢一个人待着的人，所以呢，他对我们水瓶座宝贝是怎么样，就是被迫营业，好吧？但是我会觉得对方这人呢，他只能对我们水瓶座宝贝这样，就是被迫营业，但凡其他人都没有办法左右得了他。而且对方这人其实他是一个很细致的人，他是那种减分制的选手但他不一定跟你说你哪儿做的不好有可能有一种批判性人格，但他未必会说我就私下里给你减没了就没了。所以我们水瓶座宝贝呢，会觉得对方不爱自己，就会有一些嫉妒心、占有欲就会怀疑对方，那我就更爱我自己一些呗，对吧？既然你不理我，那我就更爱我自己一些。所以你看，你们俩那个脑袋都是背对着彼此的，好吧？其实我觉得我们水瓶座宝贝，你跟对方你们俩还挺配的，单从这个6张牌上看，好吧？你看你们两人都是有这种狮子白羊的能量，而且还都是有这种仙女座的特质。感情中的女孩子是非常踏实、非常务实的一边好好的工作一边还可以把自己的生活经营得很好，也是愿意为男孩子付出的。但是这个男孩子更多喜欢自由一些，他不喜欢被女孩子管着，好吧？就像我说，而且对方会觉得你们俩之间有一些冲突在。感情中女孩子好厉害，超级能说，超级厉害，超级会吵架那种。而且你看这种嫉妒心、占有欲，对吧？就是我不光跟你吵架，还不让你走，对吧？你得听我跟你说完，你也别想背我去干这个干那个。这女孩子还是挺厉害的，好吧？所以女孩子会想的很多呀，会觉得自己说什么这个男孩子都不听自己的话，所以就让自己困在原地了。所以你们俩人都有一种什么呀？回避型人格但凡我觉得女孩子在跟男孩子吵着，你看把男孩子弄得非常的头痛，好吧？吵完之后就跑，真刺激。但是你们俩人之间还是有一定的感情的火花的你看，所以说之前一定是有一些言语上的交流，还是比较契合心灵的，好吧？但是这种沟通是时好时坏。
呀，男孩子会给我们女孩子花钱呀，会给我们女孩子付出。这个男孩子就像我说，他喜欢自由，好吧？他其实嘴上未必会说什么，但是他可以给你买。还有这个男孩子是比较务实的，好吗？还有我们水瓶座宝贝，你会有一点偷窥对方。你们两个人在感情中都没有自信呀，都会对彼此有一些怀疑在呀。就像我说的是，男孩子比较喜欢自由女孩子因为男孩子不理自己，就容易心生一些嫉妒心，这样就怀疑自己的优秀了，好吧？而且我们感情中水瓶座宝贝是希望对方能对自己好一些的。对方在这感情中很失望啊，对方会觉得我们水瓶座宝贝根本不理他不懂他，不是不理他，是不懂他的一厢深情，所以会觉得对方有点悲观型人格了。妈呀，苍天啊大地，怎么就遇见不到一个我真心爱我的人吗？好吧，那我们水瓶座宝贝还会说，那我怎么才是真心爱你呢？对吗？我可以给你花钱我可以给你买，我还可以给你有很多的仪式感，我还可以照顾你，对吧？那你不理我，那我也不知道你到底喜欢我不喜欢我呀。对方还觉得不满意呢。但实际上，对方如果见到我们水瓶座宝贝，如果你们俩视频了、沟通了，对方是非常开心的，而且他在工作上面或者私下会有一些聚会在，而且你看他是想朝我们水瓶座宝贝奔赴而来的，所以我会觉得对方在守护着我们水瓶座宝贝但是还有一种什么呀？对方他也未必真正的认可我们水瓶座宝贝了，所以就让我们水瓶座宝贝非常的不开心。哇，命运之轮出现了，所以我们水瓶座宝贝呢是希望由着命运的安排，现在这个感情呢越来越好，但是自己却不想要做些什么是希望对方能跟自己主动和好，或者说说一些甜言蜜语的，好吧？我们水瓶座宝贝是在顺其自然的在等这个好的时机，而且我们的水瓶座宝贝也是希望自己能变成一个更好的人，就有一种感觉，就是我今天我就跟你死磕到底了，怎么着吧你到底怎么办？哎呀，对方就像我说的，对方会觉得我们水瓶座宝贝不爱他但是对方你想错了，好吧？你看我们水瓶座宝贝命运之轮都出现了，好吗？他只是觉得你们俩之间会有一些现实的阻碍，没有办法逾越他接下来不想主动了，希望你能主动。所以对方有的时候会认为这段感情枯燥乏味一张空白牌出现了，他就不知道怎么办好了。我们再来补一张。对，所以你看他就会很焦虑不知道前进还是后退，就做不下一个决定，因为他看不出来我们水瓶座宝贝是否喜欢他。其实你们俩，我告诉你你们俩步调挺一致的，好吧？你看我们水瓶座宝贝也跟对方在一起，其实对方虽然说两张火象牌逆位了，但是回到上一张一样是权杖4，只不过你们俩之间都存在一些隔阂在。我看到有一部分宝贝你们是异地不经常见面的，心灵上边缺乏沟通，缺乏交心，所以就让你们俩人不知道怎么办好了。但凡有一个人有一点像打鸡血着急的情况下呢，有一方都会质疑，你干嘛离我这么近，对吧？你对我这么好让我害怕，所以要保持平衡，好吗？对了，我们看一下接下来的发展。其实命运之轮已经出现了，所以没有什么好说的，接下来一定还是会有这种断断续续的联系，好吧？妈呀，恶魔牌出现了！哇塞！所以你们两个之间在一起的束缚感、压力会非常的大，但是呢，黑的时候这种激情的时候呢，又非常的享受。所以两个人还是想要开启一个新的篇章，重新试一下的。而且星币10已经出现了你看这张恶魔牌加这张星币10，你们两个人会觉得，你看。就是被这张大蛛网紧紧的锁住，还有这棵大树，你看两个人抱住，所以谁也逃脱不了，好吗？而且我会觉得你们两个人在一起是非常合彩的，好吧？好好发展两人感情，虽然说有一点枯燥乏味但是一定是繁荣昌盛的，好吧？谁也离不开谁，就是越挣脱这个束缚感就把你们俩凑得越紧。所以你看，一个轮回过去了，接一个轮回，对吧？生生不息，好吧？你们就是这种3生3世的缘分，好吧？就是感叹命运，谁也逃脱不掉。确实是见不到我看到有一部分是水瓶宝贝跟对方，你们俩就是远距离见不到。
会有一些犹豫、缺乏行动力在。不过不用着急啊，就是还是要想清楚，好不好？如果这个感情光是一个激情的情况下，我建议你们要想清楚，好吧？还有就是什么呀？先聊着，先沟通着呗。你看这张牌一出来，我会觉得你们两个人啊，不管在思想上，还有说写作啊、沟通上面，都是长篇大论的，好吧？是有无数的精神层次链接的。就像我说，你们缘分没有那么轻易容易断，好吧？一定要调整好自己，放弃这种回避型人格。好不好？不要读死书，死读书，就是老是无限的想，不去做些什么，好吧？其实我跟你们这么说完之后，你们两人可能还是不容易见到，但是没关系，好吧？最起码让你们的思想能想通。就像我说的，先聊着看呗，是不是？一点一点的在进行。对，你看会心软，好吧？所以见不到。只不过是一时的，好不好？只要你们坚持下去，你们两个人一定能够达到一个很好的一个状态，好不好？包括还有这张标签牌一出，就像我说，你们俩这个缘分啊，绝对不是一世的，好吧？我们看一下小天使会对我们水瓶座宝贝说些什么。哇塞，你看了吧？小天使说，你们两个人就是有这种原始的吸引力，还有火花在的。对，两个人都要静下来，好不好？静下来，静下来，静下心来。第三张小天使也是建议你们呢，能打开心扉的聊一聊，好吧？但是我会觉得你们两个人都会有一点回避型人格，但凡有一方回避了或者说出现什么问题，两人就都回避了。大天使说呢，你们身边是有贵人的，可以帮助到你们两个人的，好不好？对，你看第二张，大天使说了，是的，这段感情呢会越来越好，而且一定会收到彼此的好消息的。好，你看这个信鸽还在这儿呢。哇，你看这张 No 的牌也逆位了，所以说呢会慢慢有好转，因为命运之轮都出现了，好吧？但是不要着急，好吧？因为命运之轮它不是电风扇，会越来越好的。哇，你看了吧？第四张大天使也说了吧，这段感情啊，一定是会有非常开心的变化的，好吗？我们看一下爱相信的改变卡，行动，现在一小步就是未来的一大步，每一步都是力量的展现，好吗？对，我们水瓶座宝贝，你啊适合多去静下心来冥想。老天呀，为你关上一扇门，就会为你打开一扇窗，好吧？能量神谕卡说你们两人一定要有耐心，好不好？因为这段感情呢，发展便是缓慢的。我们水瓶宝贝接下来会有合约会去签吗？好吧，我看你会有一点点捂着眼睛，不想面对，正在考虑。我们来看两张巨卡，我们看一下我们水瓶座宝贝想跟对方说些什么。我会等你的消息。哇哦，我们看一下对方想对我们水瓶座说些什么呢？我爱你，妈呀！好吧，这个是咱们水瓶座宝贝11月份的感情发展，下一个星座见。